据台湾媒体报道，男星刘畊宏带孩子上爸爸去哪儿第五季走红，四岁爱女小泡芙更是人气旺旺，软萌可爱模样圈粉无数。近来小泡芙跟着妈妈王婉菲做客某综艺，被亲妈爆料做事步调太慢又不让人帮忙，导致误事。主持人问她原因，小泡芙竟甜笑回答，因为公主就是会慢慢的，一个萌笑让众人融化，也不好责备她。其实爸爸去哪儿这个节目从播出到现在已经有五季了，不过要说热度最高的两季，那应该就是第一季和第五季。当时第一季中的天天、森蝶和王诗龄三人也是成为了铁三角，不管干什么事情都是在一起。胖胖的王诗龄也是承包了许多的笑点。而到第五季的时候，实习爸爸迎来了邓伦，他和陈小春之间也是发生了很多趣事。而要说到其中最可爱的一个女宝宝，想必大家都会觉得是小泡芙，因为不管是小小春的爸爸还是恩哼的爸爸，都很喜欢刘畊宏的女儿小泡芙，每次看到她眼里的那种父爱也是都要溢出来了。当时弹幕都是在心疼恩哼和 Jasper， 而小泡芙的奶音也让很多观众的心都酥了，只要她一开口，撒娇的口吻就出来了。而让小太阳印象最深的是小泡芙的眼睛，她一直都是一个单眼皮一个双眼皮，不管爸爸怎么揉，她也是不能像恩哼一样两只眼睛都成双眼皮。而现在两年时间过去了，小泡芙的颜值有没有发生什么变化呢？其实前段时间周杰伦和刘畊宏两家也是有一个家庭聚会，两家的孩子聚到一起也是可以开一个幼稚园了。现在的小泡芙也是已经六岁了，也是大姐姐了，虽然在家中她是老二，但在刘畊宏的眼中最听话懂事的就是她。近日小泡芙的爸爸妈妈也是晒出了她的新照，照片中的小泡芙扎着高高的马尾和爸爸妈妈在春游，脸上也是写满了开心。而当她再次和妈妈合照的时候，她的高马尾也是变成了披肩长发偏分的发型，高傲的表情也是让小泡芙看起来成熟不少，和妈妈一样都像一个高傲的女王。看到那一幕，网友也是纷纷表示小泡芙我等你长大，她以后应该也是一个大美人，到时候褪去了婴儿肥，小泡芙的颜值也会更高。那你们觉得这像不像是六岁的小泡芙呢？泡芙的小脸看上去肉乎乎的，圆圆的眼睛配上单眼皮，看起来非常无辜惹人怜爱，看她开心的样子就会让其他人忍不住也跟着她一起开心。有这样一个可爱的小女儿，作为爸爸的刘畊宏一定十分幸福，难怪连周杰伦都非常喜欢这个小姑娘。小泡芙的笑容真的非常有感染力，笑起来眼睛都弯成了一条缝。小孩子笑起来的时候往往都不会注意形象，但正是因为这样才显得格外的阳光快乐。活泼的小孩子就是世间最美好的事物，日常生活中的小泡芙看起来也像个小公主一样，又漂亮又可爱。正处在童年中的小朋友无忧无虑，每天都快快乐乐的，这是让无数成年人最羡慕的地方了。说起来刘畊宏一共有三个孩子，一儿两女，神奇的是三个小朋友几乎长得一模一样，如同复制粘贴，连网友都感慨基因太强大。每天看着这样三个和小泡芙一样可爱的孩子，想必感受到的可爱度也是直线上升吧。